乐儿初升小学生字生词培训班第63课。第一个 metal 金属，所有例如是铁、钢、铜这类这样的物质呢，我们就会叫做金属的。看回个字，第一个啦是 mat， 是 et 啦 at， m 是AL 呢是 O， 所以整个字呢就会读 metal， 读快啲 metal。 第二 mistake 错误，有一个 magic E 啦。好啦，除了这个 magic E 之外呢，我们这里 MIS 和后面这个 TAKE 呢是要分开两部分来读的。第一部分呢就 IS IS，加上个 M 是唔，所以就是 miss。 后面 TAKE 因为有个 magic E 的情况，所以我们就会读 TAKE， 读快一点 TAKE， 所以整个字两边加上就是 mistake。 第三 tall 高，相反词是一个矮 short。看回个字，第一个是 T 是 T， ALL 呢我们要读成为 R， 加上前面的 T 就是错错。第四 Tissue 纸巾，第一个是 T 是 T， IS 是 IS， 后面 SUE 呢Isu， 所以整个字就是 Isu， 读快啲 Tisu。 第五 Vehicle 汽车， VD 是 V， HIC 是 HI， 记住 IC 和 H 呢是要分开两部分的。首先是读了 H 这个音是，加上 IC后面 L E rule， 所以整个字就 we he clue。 第六 cabin， 一个好小的房间或者是船入面的一个房间，我们就会叫做 cabin。 另外一个解释就是一些的小木屋，好小的一间屋仔在山边的，我们都可以叫做 cabin。 看回个字了，第一个字 CA 我们会读 car， IN in 加上个 B 是 bur， 所以就读埋一起呢就 cabin， 读快啲 cabin。 第七 cabinet 储物柜，例如我们有时去游水啊，或者去打波，在那个更衣室里面呢有些的储物箱俾我哋摆我哋嘅衣物嘅，到啲我哋就叫做 cabinet 啦。上边第六个咧已经见到一个字啦，就 cabin 咯，所以后边加个 et 就系噶咯。所以成个字咧好简单，同第六嗰个咧好相似嘅读法，就叫做 cabinet。cabinet。第八 captain 嗱呢个字咧，有两个比较明显的差异的。第一个是美国音呢，我们就会叫做 captain， 但英国呢我们就会叫做 captain， 两个字呢都是同一个字来的，不要搞错了，因为是两个不同的解释，其实是同一个字来的。看回第一个了， AP 是 up，C 是 c， 所以加上是 cup。 后面这个 AINn 加上个 t 是 tin。 好啦，如果大家想读英国音呢，我们就会读 captain， 但如果我们想读美国音呢，我们就会读成为 captain、ok， 记住后面 ain 是会读 n， 意思是船长。他另外有些解释呢，就是个队长啊，或者是飞机的机长呢都可以的。第九 cartoon
漫画嗱，好简单啦，大家 CAR 咧都应该识嘅喎，教过好多次啦，喺度 car，OO 喺度咧，我哋会读 o 嗱，跟住 OO 咧有两个音嘅，一个读 u，一个读 o，我哋咧喺度会读 o，T 系 ch，N 系嗯，所以成个字加埋嘅读法咧就 car。读快啲，cartoon。第十，dive，跳水。另外一个解释系潜水。好啦，睇翻个字咯，嗱，一望咧有个 magic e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读嘅时咧就睇前面呢个 the，i，读快啲，dive，跳水咁解下。第十一。Drive 开车即系驾驶咯，咁有另外一个解释咧，就话驱动。例如我哋电脑入边有啲嘅硬碟啦，咁我哋啲嘅驱动嘅程式，或者驱使到个硬盘咧去转动嘅时候咧，就用呢个 drive。甚至乎我哋去促使一啲人去做一啲嘅嘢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叫做 drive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另外一个解释嘅就系 driveway 咧，即系汽车行嘅通道，我哋就会叫做 driveway。好啦，睇翻个字咯，嗱，同上面第十咧呢个 dive 最主要分别咧，佢前面系有个 R 嘅啫，之后咧读法都一样噶啦，所以成个字嘅读音我哋就会读成为 dive，读快啲。drive 多咗 R 音嘅啫，系 drive 嗱。第十咧系 dive，第十一咧系 drive 吓，大家留心听到分别啦。好，第十二咯，driver 驾驶员即系司机啦。嗱，呢个字同第十一咧，又系喺后边多咗 R 嘅字嘅啫。嗱，我哋学英文咧，遇到啲字咧，我哋就会好开心噶啦，因为我哋只系熟习。其中一个英文字，例如第十呢个 dive，我哋咧就已经学到一个新嘅字啦。原来加个 r 咧，有另一个字，再加多一个 r 喺后边咧，有另外一个解释。所以我哋学英文咧就要叻仔叻女啲啦。我哋一定要从呢个方向咧去领略多啲英文生字，我哋咧就可以。喺一个好短嘅时间里边咧，学到好多好多个英文生字，就唔需要靠死背死记、死背死记嘅。我哋主要喺呢方面咧，喺某一个英文字上面加减一啲英文字母咧，就会将成个英文字母嘅意思咧改咗噶啦。咁记住，我哋要咁样去学英文嘅。好啦，睇翻个字咯，嗱，第十一咧，我哋系 drive，喺后边多咗 R，读音咧好简单嘅啫。读翻个 R 音咪得咯，就系 driver，driver 驾驶员或者司机。第十三 evening 傍晚，另外一个解释嘅，我哋会叫做 dusk，都系解傍晚。咁傍晚嘅意思大约系6点钟至7点钟呢段时间咯。好，睇翻个英文字啦，第一个啦系 e。我哋会读翻个 e 音喎，呢度啊 e，跟住 v e n，我哋会读 when，ing，所以成个字咧就系 evening，傍晚 evening。第十四 harbor 海港，嗱 h a r 咧，我哋会读 har，因为 a r 系 r，h 咧 har，再加埋咧就系 har，后边。B-O 我哋会读 B-O 系咪 B-O B-O B 跟住 U-R-R，所以成个字咧就 Harbor 读快啲 Harbor。第十五 Jumper 针织嘅套衫，我哋广东话即系话一啲长袖嘅冷衫就叫做 Jumper。咁佢有另外一个解释嘅就叫做。跳跃者咩叫跳跃者呢？即系话跳紧嘅人咯，
喺度从事紧一种运动，喺度跳下跳下嘅，呢个呢，我哋就叫做 jumper 跳跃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嘅意思就话呢长袖嘅冷衫。睇翻个字咯，嗱 U M 我哋会读 J 系着 ，P E R 系 per， 所以成个字咧就 jumper， 读快啲 jumper。